享受钓鱼生活，目标钓一条28斤慢的鱼。大家好啊，小宋也钓，宋哥到达我们这儿了。然后刚好我这儿没什么菜了，没有什么物资了，所以说今天上街去采购了一点物资。哎，最近老婆天天打电话让我回家，但是我这个鱼也没钓到，钱也没花完，现在啊肯定是不能回家的。还是先来看看我们买了什么物资吧。今天这次啊买了很多水果，看梨，然后苹果、橘子、香蕉，然后菜的话。就买了鸡蛋，然后青椒，还有这个黄瓜，还有腊肉、土豆。因为这些东西也比较能放，因为马上天气热起来了，好多东西它放不了，所以说在买东西的时候就要买这种能放的东西呢。就买了这么多。森哥他们去钓鱼了，我们把饭搞好，再让他们回来吃饭吧。今天我们还是吃一个青椒炒腊肉，然后炒一个番茄炒蛋，再凉拌一个黄瓜，3个菜，3个人够吃了吧？应该。豆油、腊肉、青椒豆进去，起锅，出锅了。弟兄，条件有限，将就吃一点啊。这么好了，感谢招待，感谢招待啊！随便吃一点。好，多，弟兄，来干杯。我们赶快吃啊！吃完了下午再去钓位上看一下。吃完饭了，到钓位，还是这个老位置，还是挂的玉米。今天看看是个什么情况。其实这个位置啊，我每天都在打窝，但是最近可能由于这个天气原因，还有这个水位的原因，它鱼啊不怎么敢上滩。我们先守一守，看什么情况吧。哎，最近这里面啊，这个水位啊很恼火，每天都是涨落，所以说啊，在这种情况下，想不打龟都难。来，哎，中了，什么鱼？哦，还是个鳊鱼，一点劲没有这个鳊鱼。这个小很多，估计就2、3斤吧。下湖进去，这个算是意外惊喜了，我都没想到今天能上鱼。再试一下，看还有没有啊？时候也不早了，收竿了。现在把这条鱼拿去送给那边一个叔叔，他把船给我用，然后送条鱼给他吧。叔叔，给你拿条鱼。鳊鱼，哎，刚钓起来。哎，你好。好，那我走了，叔叔。那就谢谢了。哎，不用谢，不用谢。